大家好，欢迎来到海之韵画廊听画的故事。我是刘淑玲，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吴瑞元来到节目，跟我们分享他的画的故事。老师你好，嗨嗨，好，大家好。老师也是第一次上这样的节目，对吗？啊，对呀，对的。所以你以前有上过类似这样的访问节目吗？没有，是有一个杂志来找我访问，个不是那种视频的。其实老师是真的是老师吗？以前是教学我的以老前师。是中学的一个老师，我在中学里面是专门教图画。所以你是美术老师。美术老师所以就是教了很多年吗？我在中学，我全程是教美术，教了几十年。教了几十年。教了几十年，一直到我大概60岁之前我退休。我所以提早退休，是因为我想要花用我最后的那些岁月来作画。如果我一直在那边教书的话，下午到3、4点才能够回到家，所以我就没有那个时间了。所以退休之后就专注做全职的画家了。可以是这么想。所以现在我听说老师也是有教课，对吗？有的。教水墨画还是没有，水我彩画？一般，我退休以后我还有回去学校教些课，但是我很少教这些绘画，通常是教一些手工。手工。对的，老师也是有做手工。好像我做那个雕塑啦，教些壁画啦，教陶土啦，这些。这样老师是多元化的艺术家。是的，我是比较喜欢搞这些美术的工作，所以喜欢这雕塑、陶土、壁画这些东西我都有教的。这样我们今天跟老师介绍的就是老师的水彩画，因为我知道老师也是有画很多水墨画，对吗？所对以的，对的，所以我们今天跟大家特别介绍就是老师的水彩画。所以我们就看先看这幅吧，老师，这个是很新的画，2021年的画。这个是我2021年，通常我作画是这样的，我到那个地方去，去旅游，其实也不仅是说旅游，我是去找素材，找到了以后，我当时因为匆匆，我们就以拍照为主，然后呢就拿回来，然后经过选择，因为一般的素材都是，得到了以后呢，要经过我们这个艺术的加工、处理、搬迁。我把这个景物搬到那个地方也可以，比如说从一棵树，我可以从左边搬到右边，从这个村搬到那个村，我搬来搬去。所以说，我的画所呈现出来的呢，都是综合的技术。这个地方其实是，北京西郊的，叫做这个川底下那个地方，我跟我的好朋友过世的陈子凯，陈子凯老到师。那个地方去，川底下的石头都是石头屋，就是用这种石头砌成的屋子，非常有特色。那么刚好我那天就跑到他的背后，人家是看前面，我看背后。我到背后去，我看到这个背后，刚好那个阳光照射下来斜斜，我觉得非常欣赏这个阳光的作用。所以我就把它拍了下来，一直到2021年，我才把对它啊。画出来。因为2021年 COVID 嘛，我们不能出国。因为川底下都是靠山的嘞。你看我背后故意画了一些山这些山我给它迷蒙处理，迷蒙处理。我最主要是要把阳光，
照射的部分呢特别强调，强调这个部分，即使 这个前面的这个树是我故意安排上去的，本来是没有的，那么我就安排它这个树树叶在这里呢，是来承受这个阳光，让人家一看知道这个阳光，然后从这边的指引到上面去，也是阳光作用，对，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 刻意安排的，但这些东西是我还没有画之前我就预先已经心里面所有沉足在胸，我预先已经 plan 了，已经构思好了才动笔了，然后动笔、然后就画，然后什么地方要加重？你说我这个地方故意特别加重，因为这个是在我的一幅画的中心点，这个是趣味中心，所以我把它搞得重一点。你可以发现这里的色调比这里的色调重了很多。对，所以我故意把这个东西要加重，就能够增加这个。整幅画就比较看起来比较生动。所以这个是中心点，所以在这里。中心点。那么这边我故意这个用雕刻刀，我跟他刻了一些，这个是都是雕刻刀刻上去。可以感觉到那个 texture。雕刻刀刻的。那个东西在我画的时候，我是整片像。那么最后呢，我是把这个雕刻刀在上面轻轻的。把它挑出了一些代表，也有看起来想像一些绳索挂在那边，因为这种物质总是有很多这些绳索啊这些东西的。对，所以雕刻雕刻出来的就是原本的那个白色纸的那个。对了，我刻出这个纸的白色。因为我上了一层水彩色在上面，对，是表面的颜色。对。我刻的时候，刻下去的时候，下面还是白的。可是要小心的刻啦，因为纸很薄吗？对，我要有特别的技巧。This is very cool。而且我有一支特别的雕刻刀，是我个人做的，我设计的雕刻刀。对，所以这个效果很漂亮。还有这个把这个石屋后面再加这个树叶，其实这个 idea，所以你构思很好。我的这幅图里面。你们可以感受到光的作用，对，还有光的作用，还有那个古色的那个建筑有那个有点鲜花的感觉，所以而且我这个我用这种颜色是我预先已经设，已经设定的颜色，就是说我要用这个绿的颜色，但是绿的颜色不是成分很高，不是普通的绿，绿的颜色里面要带蓝的颜色，要带紫的颜色。对。那么我这幅画，整幅画是以蓝紫为主。对。所以这是我的主题的颜色。蓝紫。蓝紫。蓝紫。那个颜色是很漂亮。其实很多水彩画没有画这么深的颜色，对吧？水彩画大多没有画这么深的颜色。这是个人喜欢。个人喜欢。有些人是。就是用很淡的颜色去画，我是比较喜欢用这样的画法，这样的这是个人的色调，个人的特色，对，我觉得这个颜色很漂亮，那么我们就拿第二张吧，好，我们再看下一幅，这个是我。这幅的色调就跟刚才差别有一点大，这个、可是这边那个紫色那个还是有，我的紫色还是有在这边出现，对，但是这个紫跟那个紫也不一样，这个紫带一点那个棕色的。那么这个是我那在 COVID 之前，COVID 之前我最后的一次旅行是到了。之前的差不多一年多，我去了哈尔滨。哈尔滨，哈尔滨那一年是我在11月多去，12月的时候，天很冷。我们经历了零下20度，零下二十度那么我就这幅画是我。
完全是我个人的构思。对，因为不像零下二十度，零下二十度。那么其实零下二十度，只要穿的暖一点就可以了，就可以过了。那么去的时候可能没有零下二十度，因为这肯定是零下五度、十度左右、那个时候呢，刚刚秋天刚过不久，这个冬天萧瑟的那个景色还没有真正出现，那个是在交界的时候，是交界的时候，它的还是这个树叶还是有的，可是它慢慢已经要落下了哈、对对，而且可能是这一场初雪，我当时画的时候我就想啊，这我画一场初雪，刚刚下雪，对，那么这个雪呢有，而且下的蛮重的。那么就上面呢，我可以这些东西都是我的这个部分是我的趣味中心，所以我特别故意弄了这些雪，这些堆积的雪，这个雪，这个树上面所堆积的这些雪，那个小树上面所堆积的雪，以及远处的那些本来是一些山路，石头之类的。可是现在很多都是已经给雪覆盖了，其实雪覆盖很快的，五分钟十分钟就已经盖得白茫茫一片了。对，其实画雪是有点难，因为雪只是白色，对吗？是啊，所以让它有层次的雪，让它有立体的雪是不容易的。对的。那么我就设定了，找的四个人站在那边，至少是一家人吗？那么。还有一个远处的那些屋子，那么像我又画了一个炊烟在上面，这个东西是这里比较看起来这里哈、它我画的比较仔细，后面呢就随意的画，后面比较迷蒙的画，其实就是我最。如果你要讲画的故事就是这样，我告诉你这些故事。对，那么画这个东西我一直注意到这些小的树枝，这些树枝的叶已经落了，对、那么只剩下一些枝在那边，所以我就用我这个是用雕刻刀，这个也是用雕刻刀慢慢、雕出来的，漂亮。其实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些真的树枝，这个树枝，这是树枝，你要雕的若有若无的一种状态，OK 才行。OK 很好，很漂亮。来，我们来看下一张吧。OK， 这个好，这一幅颜色色调跟刚才又有很大的差别哦。这个是秋天的，这个秋天，其实我可以告诉你，它背后的故事是我这个秋天很漂亮。我在 COVID 之前的一天这一年，我们去了日本我在京都那边，京都是一个佛寺，佛寺它当时这个樱花盛开的季节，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刚好就是选定那个季节要去看樱花我们大概一行十多二十个人就去了，那么那个时候呢，我就跑到这个寺院的一角，我看到了这个景，我以这两棵树，这两棵树是白树，我们叫白树，白树。白树是什么？不要管什么树了、okay. 什么树啊 okay. ？OK， 那么我们就想当时的景是这么的一个情形，因为你知道京都。它的樱花啊，不，它的枫叶非常美。我们去观赏这个枫叶所以当时我找了自己画了这三个人站在那边欣赏枫叶。对。这是枫叶的一种情形这些都是这些枫叶，我画的这个枫叶，我是采取很多水分的。水分的。有一些比较少，有些是很多水分这些东西。那个东西，其实我背后这些，我为了使它更增加一种迷蒙的效果，我在最后的时候，我有用砂纸稍微跟它磨一下，灌它变得有点有白点，对，
对对、啊、而且我这个东西树枝哦，这些哦，嗯，这些哦，嗯，都是有很多是用可除了流出来之外，嗯，我流不可能流这么多了，我就用雕刻刀跟它刻出来。哦 ，OK OK， 所以这个部分就很有意思，啊、因为我在想说为什么有这样的那个点，所以其实这个就是用那个砂纸磨一点之后，把那个纸原本的那个 texture 流出来。对，哦，这个砂纸我是用了一种磨木板的砂纸。哦 ，OK， 砂纸有很多种，一种我用比较有颜色黑色的，就是磨金属的、啊、一种是磨木板的、嗯、不一样，有粗的、嗯、有细的、嗯、有中型的、嗯、所以要选择我心目中的砂纸来做。哇 cool man， 所以你看这个木是最这棵树最好的那个体现，好像前面这边是有砂纸的，所以有看到那个一粒粒的感觉、啊、磨磨的感觉、啊、突然间这个树就变成真实的木、啊、那么这个树当然也是以秋天的色调为主、嗯、所以里面包括了这些枫叶的颜色、嗯哦、还有有些已经变橙色或者是黄色、嗯嗯哦、还有这个中间必须要有一个重点的颜色，就是最深的颜色在这边，所以这边就是你的趣味部分、啊、趣味中心、嗯、趣味中心、嗯啊、这样就是这样说、嗯、所以一幅画不是说看的一个看街面看了一些就在那边画、嗯、就完事没有的、嗯、对，我们要很还要自己呢去研究、嗯、然后呢去搬迁那些东西，比如说这个树也许在某一个位置对我不喜欢、嗯、我必须把它搬到我要的位置、嗯、放下来就画、嗯、对对、啊、这些人物可以当时是没有的、嗯、我是从别的地方人物嗯、我就跟他搬到这里来，嗯、搬迁、嗯，我们玩这个大挪法，大挪法哈、嗯，对，可是就是有趣在，因为什么画家是这么神奇的人，就是因为我个人我画水彩画哦，我是喜欢这个用很多技巧，嗯，对对，用很多技巧，对，所以一个图案在心目中已经用不同的图案来拼凑的、嗯，然后再把它实现在纸上、啊，对的，所以这幅画真的很漂亮。还有那个，我觉得颜色的配搭很美，嗯、那个这个秋天其实我们看多很多黄色，但是我要画这个，我要画出一个秋天的，对、啊，这个、对，这种感觉这种气氛呐、啊，对对，一定要画的，对，秋意浓。对啊，我们讲华语讲秋意浓，秋意浓。可是浓呢、嗯，怎么达到浓？对，啊、要怎么达到浓呢？有什么？我要怎么去表现？这个是很重要的。嗯、哦，这个红色、紫色的地方是很漂亮的，这边啊呀，会很多时候我们看秋天会觉得应该很清淡呐、啊。可是这个秋天虽然因为我们很多这个颜色真的比较重一点，可是那个感觉更强、更浓厚，其实浓厚呀，很漂亮。这个是大红花，嗯 ，hibiscus 啊，这个就是我花园里面的大红花，哦、背后 ，OK，OK 啊，这把大红花，我是只是抓大红花的一个特征来画就好了、嗯，大红花，所以这些后来这个旁边我都是用迷蒙的处理手法来画大红花，嗯，这里的树叶表现跟这里的树叶表现是不一样，嗯，所以这边也是用纱布。那边我用砂纸磨的效果，哦 cool、得出那种特别效果。Yeah, yeah. 你可以把它拍近一点，拍这个效果可以的。嗯，可以、哦。所以你看得出这样的效果。Yeah, 这个一点一点的，其实就是原本那个纸的那个 texture。这个纸我必须用粗面的纸，粗纹的纸，然后你颜色必须要浓，要浓一点，然后等它全干以后。半干不能够、嗯、全干以后说隔一天、嗯、我才用砂纸在上面轻轻的磨，嗯，很轻轻的磨，所以其实画的时候就已经要知道如果要用这样的效果，所以用这样的纸，用这样的预先的、啊、预先我已经心里面要想到我这个地方我要用砂纸来磨、嗯、所以我要它达到某一颜色要达到那个浓度，嗯，
才可以。对对对。啊，哦，所以老师的话都是要很多 planning 啊。啊，对 ，planning 多了，嘛不是乱画。啊，对啊，不是说随便 OK， 我们现在就拿来吃。不是，真的是已经非常想好那个构图，想好要的那个技巧。那好像这个地方我指出来，这些地方啊，那地方啊，我故意就是在我放这个色下去的时候啊。我放清水，然后就给它流过去。那么后面呢的后面的背景的色，我必须是立刻就要把它画下去了。就是说，你先画这个粉红色的地方，然后留住，啊，然后就马上画那个青色的地方。啊，对的，给它散开。哦，然后把这两种颜色，这过渡啊，颜色的过渡啊，必须是啊。模糊过度，而不应该是不是很清楚的界限，清楚的过度，对，这些东西，所以才看起来不会很奇怪的，不会的，我们画图就是个人喜欢啊，这是我个人的画法，我必须要去背有个人的这种特色，对对，特色，对，好了，这里我是趣味中心，我就画的比较清楚一点，啊，这条线就是比较清楚。对，可是这里面呢，我又给它迷蒙了。老师，我想问一下，好像这个白色的地方就是原本的纸的白色，还是是你涂白色？不是，我在画的时候已经留下来了。哦，留的白。啊，留的这个白色是完全是留的。留的。哦，这样说你是技巧要掌握的很好嘛，对吗？因为水会一直流，然后又要。对的啊，还有这个交界深跟白的地方，肯定一定会有一些哇，这个技巧要啊，我个人的技巧，我强调个人的技巧，我就是从做中就学到，比如说这种地方啊，我是用一支棉花棒，棉花棒，嗯，你那个 cotton bud 啊 ，cotton bud， 哦 ，OK， 我就。在某一些这种地方花瓣的这地方，我轻轻跟它扫过去就好了。OK， 个人的技巧。所以老师真的是会用不同的技巧来达到自己要的效果。对的。Okay, 所以这个跟老师也是有教那些雕塑或者刚才我们谈的教其他东西是有连接性的啦，因为你不只是一个画水彩的那个画家。啊，对。所以你才会这么熟悉那些不同的那些工具。那么我建议，比如说我们画这个背景哦，绿色哦，绿色里面呢不单单是绿而已，对，这个绿色啊，还可以掺这个黄色，对对，绿色里面可以加入一点橙的颜色，所以造成它的背景的颜色，就这样的那个感觉，这里是有加蓝的颜色，对，这里是有橙的颜色，这里就有黄的颜色，黄的颜色，嗯。就是这样来的，就是要有变化。对对，所以我们配色的时候是很重要，调色的时候是很重要的，不是说拿那个绿色就把它通弄出来。那么我们再下一张吧。OK， 可以。这个是这张我是因为在5-6年前我就跑到马来西亚的这个。叫做巴西布地，巴西布地就是白沙，白沙，他们有个白沙村，是吗？巴西布地，马来话巴西，哦，这好像我在巴西边就是白沙这样嘛，哦 ，cool， 布地是白，这个地方就是在我们新加坡神龙沟的发电厂的对面，是马来西亚的境内，一个已经很破落的马来人住的地方，靠海边 ，OK， 不是他们好像也不是打鱼，因为我去看他们是住喜欢住在海边，那么就所以这个是港邦啊，基隆啊，是港邦不是基隆，它是靠海边，马来人聚地 ，OK， 马来人聚那边地，那么它有些栈道。有这个栈道通来通去，通来通去。所以这个是水的，这个水来的。这个是水，他们是okay, 他们的是住在建在水。潮涨的时候啊，水就淹上来。潮退的时候就落。OK。这样了。所以这边我要表现有水。有水。OK。那么这个我的趣味中心是在这个位置。OK。这边。
啊，这个东西是要我安排了两个人，两个人刚好可能下午或者怎么样，大家在彼此见面问好，啊，这样了。对对对，这个手很有意思，这个手就好像真的去接近他，讲说，啊，你们看的时候有点认识的感觉。那个是看他，要别要招手要怎么样了，啊，对，准备招手。对对。那么我这张图是这样，我背后全部采用了迷蒙的画法。嗯，这边就是迷蒙的那个天空。这个水全部是迷蒙的画法。嗯。这个表现阳光啊，就是这种地方，这种地方表现阳光。嗯。还有这个地方表现阳光，还有这个栈道的这个部分，这边这里阳光，这边的能量，阳光，那么我用背景这个背后的这些啊深色的部分呢，这些来使到这个亮的地方更加的突出，对对 ，OK， 更加的突出，这边跟这边有那个对比了，就是这个。这个就是我的故事，有关这方这个画。所以老师，这个也是故事那个啊，这几页东西是我用刀片跟它割出来的。OK。啊，这几只也是用刀片割出来，但是我没有时常割，偶尔看需要我就去割。啊，所以就是不是说刻意每一个幅画都一定要把它没有这样的那个。不是不是，这个是辅助而已。嗯。我们只是辅助，不能够打单当做重要的一个技巧来做，是辅助的技巧。对，是需要的时候。啊，像这条对对这条线啊，这条线表示它这边有挂了一些衣服，这条线要割到若有若无，若有若无，好，这样我们就再谈另外两幅画。这幅画呢是在哪里呢，老师？这是我想象的话，想象的话 ，OK。我的一个梦想的原地，英文叫做 Dreamland， 我理想中的一个地方，我希望看到的，我喜欢去的一个地方。这地方当然是有我的树，我喜欢画树嘛，OK。所以这里面有树，我用这些树来构成这个画面呢。是垂直线，垂直线啊，来，这些都是垂直线。OK OK， 有粗的垂直线，细的垂直线，然后呢，用这个阳光的作用，所以我看你们看我这幅画应该懂的，阳光是从哪里来？应该是从这边呢，从这个右边过来的阳光，阳光从右边过来的。这些树呢是有阳光照射到，这两棵树呢是没有阳光照射到，直接阳光没有，可是它有亮度，那么这边呢，我采用了这个颜色，这个绿带蓝的颜色，就是 turquoise 呀，很漂亮的这个 turquoise 颜色。我喜欢 turquoise 颜色 ，yeah， super pretty。我刚感觉用这个 turquoise 去，对，那么我这边呢，这个草地啊，我为了增加趣味，我加了一些白色的小花啊，就是这些的白色的小花，这是增加趣味，对对对，这个白色的小花不是留下来的，这是我最后我用雕刻刀轻轻的把它挑出来，这些是挑出来的，挑出来的，super cool。挑出来就是已经画完了草之后再把它挑出来，所以这个是纸的，挑的 okay， 所以这个是原本的纸的那个白色的啊，对的对的 然后最后呢，为了使它不要太粗糙，对，我用很细的砂纸轻轻的把它磨掉，把粗糙的部分磨掉，okay。 那我这个在右边我留下了一个空白，这个表示阳光从那边来，对，是这边那个留白的，这些就是阳光的地方，阳光从那边来，那么这里面当然有阳光，所以这两个人物在这个位置
是我的中心的位置。对，这两个人物，这两个人刚好到这个地方，嗯，他们在欣赏周围的环境，嗯，这是我这样的一个设计。OK， 老师，这个是河水还是路？路啊，这条一条路过去。可是你看，路是这个颜色的，是有梦幻的路。对呀、啊，我故意把这个路变成这个色。Yes, yes, that's right. 这个是为什么用这个色呢？因为我要跟这个树起了调和作用，对对，不然的话，突然间一个那个泥土的色就很奇怪。一般的人一定画泥土的色啦，但是我不要了。对，是这样才有趣。我变成这个颜色。所以你看这个幅画的那个特美的地方也是，我们的树不是木的树，木的颜色是蓝色和紫色。啊，对的。那这个树很漂亮。所以你刚才讲是 dream 呢，是有一点梦幻的感觉，因为又好像真实的情景，可是颜色看起来有点不是真实的。嗯，漂亮。那你看我这里这几棵树是有阳光照射到，对，加上这两个人物也是有阳光照射到，嗯，这是刻意安排的。嗯，那么所以说这个东西是主观的画法，不是我们讲说。是主观的，嗯，就是不是主观的画法，看现实的写生的那种啊，嗯，我们不受周围的因素所牵引，嗯，我们不管，我就是安排阳光要照到这两个人，我阳光一定要照到这三棵树，嗯，那我就要安排他这样做，嗯，OK， 这是一种。这是一种主观的画法。嗯 ，OK， 就是自己要那个自己要的那个画的那个效果了，嗯，还有你自己的感觉。对啊，所以我说，我们要控制大自然，就是这样。嗯 ，OK， 在纸上我们可以控制大自然了，可是真的，老师，我觉得这个 turquoise 的这个青色哦，很漂亮嘞。OK， 再让你知道一个信息。嗯，这张纸在你来之前两个钟头我才做最后的修饰。哦，是吗？可是很干呢。啊，我把这个地方修饰多修饰多点，哦，让它更具有立体化。修饰是你把它再刻一点啊。这个 turquoise color 里面，啊，这个 turquoise color， 我们，啊，turquoise 应该英文华文叫做蔚蓝色。蔚蓝色。蔚蓝色，蔚蓝色有不同层次的蔚蓝色。哦。啊，里面有多点蓝的，少点蓝的，哦，多一点黄的，多一点橙的，哦，可是你看不到橙，哦，我的橙已经柔和在我的蔚蓝色里面了。哦，turquoise 有橙色的，啊，OK。啊，呈现出来的。Yeah，super cool。啊，你不懂我们拍的时候有没有拍到这么美的蓝色跟青色？可是其实是很漂亮的，啊，真的是很漂亮。啊，我喜欢这个。现在我们看这个下一张吧。OK。啊。哦 ，OK， 这幅也是很漂亮的，也是。我觉得老师很喜欢紫色哈，蓝色跟紫色。我爱紫。哦。我爱紫，我爱蓝。啊。啊。哦，那么这个东西我是我的主观的画法。嗯，我看现实有的时候很难找到这样的一个境界，嗯，一个境界。嗯，我在通常是这样，我在创造我心目中的境界啊。OK， 境界没有看到的，所以自己创造出来。啊，嗯，啊，所以对我一个，我现在已经是81岁了。啊。我一直在创造我心目中的境界，嗯，这个就是其中的一张。嗯，这一张我特别拿出来，就是因为，这个紫色也是我心目中我爱的紫色。嗯，那么我用了一个很强烈的对比色。嗯，就是这个东西。嗯，这个不单是黄而已，黄里面有带紫，有带橙色。嗯。有带绿色，然后这边有一点绿色在这边，yes. 就是我掺在里面你看不见了，嗯，它产生一个后果是让我们看，嗯，那么这个是一个，比如说一个清晨，嗯，早上，嗯，太阳要从这个地方升起来了，嗯，啊，那么我就画了一个这样的东西 ，OK， 老师，哦 ，sorry 啊，这个地方是为什么有这样的感觉，这个 effect？这个是我画的时候，我连续做色法，啊，我连续做色就是
我先放水啊，我放水在纸上面啊，可以是用淡淡的颜色的水，嗯，然后我就立刻放比较深的颜色在周围，嗯，让它去扩散哦，让它扩散，所以才会有这样的那个感觉，啊，让它去扩散，让它去扩散，哦 ，OK， 让它去扩散，好像这个就是用你刚才。像我放颜色放在这边哦，嗯，它就向这边扩散，哦，它会向这里流，哦。有时候当然有时候我要把那个纸啊，哦，啊，把那个纸张，我要拿住那个纸倾斜，造成一种倾斜度，让这个流帮助这个颜色去流，嗯，我要看向左流就向左流，嗯，向上流就向上流。嗯啊，这样来，所以才会有这边那种一个这样，啊，哦 ，super，啊，这是审美的感觉。那么当然要我画图的，我要把我把的趣味中心是在这里，所以这里面呢是比较清楚，嗯，比的颜色比较深。你看我在后面的周围的这些，嗯，都通已经放松了，就是这边啊，就是用那个砂纸，这个我用砂纸磨一磨，嗯，就可以啊，哦，嗯，这样来。Cool。这边呢，我。多刻了一点白色，嗯嗯，表示说这里有白色的花，植物里面有出了一些，嗯，生出了一些白色的花，嗯，哦，这样咯，嗯，这样老师我想问，好像这些树干，哦嗯，是 有在用那个黑色的笔再去把它 outline 出来吗？ 我画的时候我是 不理这个受光面，啊，所以就是我用它本来的那个比较暗的颜色，然后等它干了以后呢，我用那个我的那个这个刀子，就慢慢把受光的面刻一点出来，哦，刻一点出来，就是那个白色的地方啊，对的对的，哦，你看到吗？这些都是我刻出来的后果。哦，这些都是我刻出来的。哇，这要很细，要很小心，也是很细。是，但是我只是在我的趣味中心，我才有这么刻。嗯。啊，不然的话，我都是用那个我们的那个 ATM 卡。ATM 卡。用 ATM 卡。啊。我剪成一块一块。啊。然后我用 ATM 卡来刮。哦。刮出来了，这些都是我挂的哦，挂一天干，但是这里面有两种，一种是挂的，一种是雕刻刀刻，哦，双重种，okay， 很多都是我，okay。 这些都是我用 ATM 卡挂出来的哦，结果，所以粗一点的就用 ATM 卡啦，细一点的就用拿这些技巧的东西给看的 ATM 卡啦，嗯，刀片啊，给你们。嗯嗯，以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老师怎样做，我们可以对对，可以让你们知道，嗯，我如何用 ATM 看得到这个效果，嗯，这边你可以把这个放到这个地方效果，嗯，对对 ，ATM 看，对对，还有这个 ATM 这个是用那个雕刻，这些是我做的时候就留下很多白色的，哦，可是因为它已经受到周围的颜色的这个渗透，对，所以是不够亮，所以我这边我再用雕刻刀轻轻的画，哦，把它刮一刮，对对对 ，OK， 所以本来就留多一点白，可是因为本来有的深颜色啊，这样它是这样的后这样的效果，对，所以他就把它深色说让它弄更白才刮的，不可能通通刮这么多白色出来，所以这些都是我做的东西。那么比如说，也是我随着感觉走画图，嗯，比如说这么一个东西，我最后我觉得，哎呀，这个地方我多一次就是这样出来，嗯，这样比较美，嗯，我就去做了，嗯，啊，突出这只东西了，嗯嗯，啊，这样来，这是这么变成一幅这样的一幅画，对对，还有，但以，嗯，这是以色彩为主啦，嗯嗯嗯，就是用不只是色彩了，其实画里面有很多技巧也是。很多不同的技巧联合在一起才够，一定要很多技巧的，一定要很多技巧。对，可是这个留白这个部分很漂亮，也是啊，这个白的留下来，刚刚好，嗯，因为我必须这个东西要表现它暗，我必须有白的来衬托它。对对，所以我不可以把这个白的去掉，这白的我直接留，嗯，这个是白色纸，
纸的颜色，纸的颜色啊，纸的颜色、不是涂白色的啊，就是、啊，所以这边后面那个树后面那些也是纸原本的白色，啊、对吧？我很注重这个树叶之间的那些空隙啊，空隙就是白色的空隙，啊、来，这些东西我通通要留出来的，对对对对，我不可以整片的，有些是整片的，很多一大片。可是这些东西是刻意留的，是从这个有关系，跟这片我留的白色、大片白色，就是到这边变成它零零碎碎的这个白色。对对，所以这样的那个效果会更突出啊。对的，我个人认为是这样更加可以。对对，不是说好像表现，对，好像我们这边整片后面都有画颜色，对吗？跟这个后面没有留白的那个 contrast 啊，不然效果不一样。对，这边的效果跟这边的效果是不一样的。Yes, yes. 所以如果整幅画都是后面都放颜色的话，那个效果就迷蒙，太迷蒙了。这边我也是有得到迷蒙的效果。你看这边我有一些树枝哦，背后也许是有远举得远一点，所以这些我就很淡的笔触去画，有时候这是我的秘密，有时候我甚至于我没有用笔画，我用那个 Gordon Bar， 我蘸了颜色，轻轻的这样把它做一做，这些都是有些是我用 Gordon Bar 做的，所以才有这样的效果啊，得到这个效果，嗯，所以这边有迷蒙的树，有清楚的树，将来有白花，有这些。所以老师几时开始才会用这样不同的那个工具来几时会实验，然后用不同的工具呢？就好像你说用 ATM 卡啦，那个 Cotton Bud 啦。那我个人想出来的。是不是慢慢画的时候才慢慢的？慢慢想。想要用什么？有些人用撒盐呐、把盐放上去啦，然后再放彩色。我也有用过。有很多用遮盖液。我们去买那个遮盖液啊，先把你要的那些浅色的景物把它 block 出来 block、把它封住、然后下面就放颜色、最后把遮盖液除掉、就变成白色的纸，然后才来画、这是一种这是一种 okay. 遮盖液也是一种、那么有些我觉得遮盖液还偶尔可以用，但是用遮盖液的效果是比较硬，对，没有那个柔和的，比较硬，对，缺少柔和性。这样为什么会想到在纸上刻呢？因为我想到，这样刻呢就可以显出，比如说我树枝，小树枝，就更加有力，出来树枝不会那么太柔，有些人画树枝。画到好像塑胶做的那个我不太能够接受。OK，所以才会讲到用刻的方法来有比较有立体的感觉。有些是画，有些是用 ATM 卡刻出来。ATM 卡你要刻呢，必须要你的底色必须要深然后在它半干不干的时候。太干也不可以刻，太干也不可以，要那个时候才挂。挂的时候是要有时候 control， 你要去轻重，要去研究丝的力的轻重，它会得出有不同的效果。真的是跟老师学了很多，看了很多，很漂亮。我是把这些东西。让跟大家分享，希望能够有一种抛砖引玉的作用，让大家参考。老师，说不定也许大家也可以引用我的方法，可以达到不同的效果。但是今天只讲到画，还没有提到我的那些所用的那些工具。以后我们有机会的话，我们再来找一天让老师。时间有限。对 ，demo 一下。这个介绍的。好，所以我们今天看的现在这个就是比较其实一样的 size 吧，还是比较大幅。
哎，你没有一样一样的 size 啊，只是你看在做框之后，每个都变得很大。做了框还有纸皮啊，所以看起来也比较大。很大啊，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如果等一下购买那些画的话，做了框之后，其实画会很大幅啊，很壮观。好，这个导师这个是哪里呢？要追溯到这一幅画的原地，嗯，我必须要跟大家讲马来西亚的那些渔村，嗯，我很喜欢到马来西亚的渔村去走走，但是很多，嗯，但是我最近因为 COVID 的期间，我就跟朋友COVID 之前到 COVID 之后的期间。时常从新加坡，我们搭巴士车，嗯，去到麻坡啊，麻坡 ，OK， 摩麻坡摩啊，嗯，我到了摩啊那边呢，就下车的地方，嗯，总站车的总站靠近路边，那边再过去不到20个米的，嗯，就是一个海边，嗯哼，停了很多渔船在那边。嗯，那么很好的，我很喜欢那些渔船，嗯嗯，所以我这边有 JHF， 就是 JV 的哦，JV 的啊。那么我们从那边看了那边的渔船以后，我们再包一辆 taxi， 那边的 taxi 很古老的 taxi 啊，很旧的 taxi， 大概80块钱马币，嗯。我们两三个人就坐着马币去到一个地方叫 Pasir， 应该是 Pasir Lava 吧 ，Pasir Lava， OK， Java Pasir Lava Java， 嗯，因为它的名字我就不大记得，然后那边的渔船更多哦，真的捕鱼的人很多，捕鱼的人，那么那边所以就有这些景，但是我只是取它的渔船。在岸边的那个景就好了。那么这边的就是他们已经要上去了，上岸。嗯。大概是傍晚的时候，他们回来哈。嗯。回来，我就在收的时候，这个人一直在拉。嗯。在拉扯什么东西哦。嗯。这个人拿着一个桶。嗯。已经要上去上面的物质了，嗯，哦。嗯。那么这个就是我。布置了这么的一个景，这个是完全是布置的，嗯，不是真实的景，嗯嗯，布置的景，嗯，那么我画了两艘船，一艘船都太孤独，就多一艘船给它作伴，嗯，哦，这样来，所以这个天空的那个，就跟我们刚刚看的那天空的那个，我就画天这个画的天空，对，因为其实我在想，刚才我们看的画比较少天空哦，有啊，是的，啊，这个画就比较多天空的部分，这个画天空啊，画天空的云彩，那个时候上面有一点云层密布，嗯，哦，可是那个地方太阳要下山了。天空有染的一点点黄色，嗯，这样哦，嗯，所以这个也是一样的，那个磨的对吗？这个，啊，这边有磨了一点，有磨了一点，啊，哦，这些就没有磨了，这些都是降下去的，嗯，这些，对，所以你看到那个差，这个用 ADN 杆挂的，啊， okay, 看到吗？对，我用 ADN 杆这样挂，对，这个用刀片一整个的，嗯，个的。有些是用 ADN 杆，这个有各种的方法，就是用刀片割也有啦，嗯，用 ATM 卡割也有啦，嗯，留下来的也有。可是这边很美啊，老师这边。啊，这边就是说我要表现这个地方有水，刚好可能有水波，对，风刚好一阵风吹过来，它的水波荡漾。所以这个是怎样得到效果？这个是磨的吗？这个是我这个是留下来的比较多。留下来的哦，留下来。Okay. 那么接下来上面有一种更白的颜色，那个是用砂纸轻轻的这样哦，把它过一下。OK， 所以这个砂纸是弄成让它有一点直横还是直？横的，所以才有那个水飘的。但是我们做砂纸磨的时候要注意，就是底的颜色，深
不可以完全磨掉啊。OK OK， 一定啊，只是帮助而已，帮助我们而已。嗯，所以这个才属于很漂亮的颜色。好，OK， 这样我们再看另外一幅。好，这样我们就看最后一幅画。最后这一幅呢，我用的蓝色是比较强烈。嗯啊，也是很多紫色，其实。这个也是紫色。嗯。哦，这个也是紫色。因为画家总是 有喜爱的颜色。嗯，好像以前我的老师，特别提起几十年前我曾经跟新加坡一个先驱画家学过画画。谁？钟士斌。哦，钟士斌老师。哦，我们七个人大部分都是老师来的教师。嗯，我们去跟他学画水彩画。嗯，后来就学了他水墨画啊。 OK 那种单线条水墨画。嗯啊，那玛丽的女人呢。嗯我们在他的那个也不会太长，只有差不多两年的时间啊，两年的时间。后来不懂，后来大家就不懂为什么，后来没有再去了。嗯，可是钟士斌老师有自己特别喜欢的颜色。他的，我时常问，老师，这张爱用什么色？你是好艰难吗？好艰难 ，OK。他说，铜咯。每次都是像铜哦，土黄色啦。哦，所以他的对对对，所以我用这个来讲，画家有他喜欢的颜色，他总是爱用土黄色。铜哦，他经常讲铜哦。哦呀，其实真的，钟士斌老师的画都是会有很多啊铜。那么这一幅呢，我就用蓝的，它是蓝的里面有蔚蓝，嗯，有这个我们用英文叫 ultramarine 比较多。嗯， cobalt blue 也是有。yeah， cobalt blue yes。 patello 也有。嗯，等等，这个东西是我在那个时候我跟我的孙子，我的儿子，我的儿媳妇一起去那个哈尔滨的时候。哈尔滨我要下面要讲哦，要是大家有去哈尔滨，嗯，冰天雪地的时候呢，最好是能够选择去他们叫做十里画廊，在哈尔滨那边。嗯，那么这是一条非常难忘的旅程。嗯，差不多一个钟头出一点。嗯，要走穿过一个树林子。嗯，里面都是这样的树林。嗯，而且下雪的时候地上都是雪。地上雪，通常的雪高到我们的高过我们的踝骨啊。OK， 高过，不是 ankle 以上了。ankle、okay. 高过啊，所以我就问这边说两个人物，就是我只是两个，我其实很深，一个我的男孙，一个我的女孙。哦、OK， 把它画在画里面啊。对了，那么我就要表现那些雪下在这个地方，但我其实那边的雪有这么厚，我并没有很夸张，我可能有夸张了一点，但是还是有的哦。这个下面的雪，那雪花飘在这个树干、树头上，还没有融化，这个东西出来的一种效果，super 啊，出来效果。那么这个地面上的那个雪啊，都是很多都是。白雪皑皑了，白雪皑皑。那么在白雪之中，它有一些地方，因为那个地势的缘故，可以看到里面的那个暗的部分，泥土的部分。OK， 就是这里。这些东西就是我画画的时候，我要找这种东西，嗯，让这幅画更加生动。嗯，不然的话，这边不好像一片白吗？这边就是那个深里面，那么这个地方因为没有人工去那边修饰，也没有去修这些，它就生得比较杂乱。对，而且冬天的时候啊，叶子是不多，有剩下有一点叶子。比如说这个地方我还有看到，我还有画出一些叶子，这上面有一点叶子，有点叶子，但是这个叶子已经没有呈现绿色了。对对。哦，所以这件就是我要看到，我要画这幅画的时候，我必须让人家感觉到
感觉到冷，感觉到冷，嗯、对。感觉到冷。对，可是老师，其实我是很好奇，因为很多人如果看到白雪铺遍地，对吗？你会觉得只是都是白的，对，怎么画？不可能画出白色吗？对吗？我就是画一种感觉，你也感觉到，感觉到。虽然我用的并不是白，我用的是紫色，嗯，有浅紫，有深紫，嗯，但是呢，这里面就让人家感觉到它冷，嗯。而且感觉到是白色的，对对，是白色的雪花，对对，而且积雪，雪花是一种，积雪是一种，就是积雪里面是硬的，哦，雪花是下在上面的那种，哦，这是飘在啊，飘在上面的，好，哦，那么这些很多都是我用雕刻刀刻出来的，嗯，那，啊，这幅画的那个雕刻刀就可以弄得很美，啊，还有那个磨的地方也是可以把它弄画出来的，嗯。这是后来我在画的，就是2021年11月份，我画了一幅画，这是2年前。后来因为在家里 COVID 期间没有事情，我特别安排了这个景。对对，因为十里画廊里面的树木太多了，嗯，太杂了，对，我只能够去取景，就取一个角落，对，我们来作为我的这个主题，嗯，然后就来画。对，那么这些树头啊，这边啊，嗯，是他们做栏杆用的，啊，我是从别的地方就把它搬到这里来，嗯，搬下来在这边，嗯，这样喽。呀，这也是很漂亮，这个画的那个意境和，这个天来的，那个画那个是天来的，啊，所以这个天也是比较多一点，天蓝色其他的画比较少天啊，天来的，嗯，一切都是要模模糊糊的，啊，的境界。对，我发现为什么老师会画比较深的颜色呢？因为你如果我们要用刻刀刻的那个效果，对吗？啊，你说那个底色要比较深，所以大多数老师为什么现在画都比较深的？是因为如果要用这些效果的话，那个底色本来就要比较深的。对，好像我这个地方，嗯，我想到预想，我预想到我要用雕刻刀来刻。嗯。哦，所以我就要把树身的颜色加深，嗯，加深，然后呢，可能它干的时候我才能够刻，嗯，对，刻出来。还有这个磨的地方也是，哦，啊，在树干的地方都很漂亮，哦 ，super pretty，哦，嗯。那么我水墨画是最近我突然间有一个奇想，就是说我用水彩画的方法来表现水墨画，嗯。那么我就说，在传统的水墨画的技巧，我加入了光和暗，嗯，光啊，因为一般的中国水墨画是不理光的，对对对，它没有光的。我加入了光，我表现光，我要在我的水墨画里面呢，使到各。看到光的存在，嗯嗯，好，就是这样。好，这样我们下次再邀老师一起谈。好，这样我们就先非常谢谢大家支持我们的本地画家，我们下个星期见。